黄老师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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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你叫我，你都不松手，我咋回答你啊？心情有点急迫，心情有点急迫。金猫在哪儿？你别在这儿游啊！哦，走，你躲起来游。一会儿，我拿着。阿少，阿少。别说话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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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别说话。哈哈，哥，稍微跟你说啊，不说，哥，我没问，哥哥我没问，我不问，我就给你问个好，单纯的向您问好。你干嘛这时候掏出来？这2只饿狼就在这儿。阿少，我刚刚听到了啊，你现在问这个金猫的这个位置啊，我没问，我告诉你啊，你不用告诉我，不用告诉我。我告诉你金猫在哪啊？不用，金猫的位置啊。我真不用。谁叫你？我也不想知道了，就黄老师，晚安，晚安，你早点休息。我可能会跟着你了，徐阿胜。那你是把这个机会放弃了是吗？智胜？我没放弃，我想留在下一次。不行，就马上得说。哦，智胜，我明白，我没在看不到画面，我在外边。你是不是现在不方便听啊？没事儿，都行。那我说还是不说呀？说。哎呀，你说就行，你说。那我说了啊。我听不着，我看他吃饭呢。你们只要是能够找到主任，你们找不到人没关系，就主任之前坐的那个座位，他的那个位置。你们上我这儿干嘛来了？过来看看。他们在打仗。来踩他，踩他，战斗！还没。不是我踩他。他们在那抢金猫呢，金猫我标了。哎，怎么能攻击我儿子啊？咱俩还一波的，我俩一波的盟友都是盟友，都真的是盟友。我在吃饭，给我踩了。我保护你，咱们踩别人。我给你工具，真的。不是，我给你工具。这不吃饭吗？啊？用手算吗？那肯定不算。哎呀，哎，背后有没有名牌啊？烦死了！啊，好像动手啊！这样下去抓很累。不是，我跟你说，他耐力好强。我保护你，咱们踩别人。都真的是盟友，真的
不是，我真的给你工具。哎，你别过来，你别过来，我给你工具，我给你工，我给你工，你别睡我。我可以不攻击你，你别总躲着我。哎，你在跑？不是，哎，你要攻击我？我在找。你出去，我找到你，保证不攻击我。凭啥我要出去？不是你找你的嘛，我又不攻击你。我说了我不攻击你。哎，好的。哎，阿超，正人君子。阿超，阿超，哎，哎，哎，你要踩那个，我肯定干你啊！阿超，你冷静，请你冷静。哎，哎，阿超，我是不会放弃的。来吧，来，小芳，小芳，小芳。不要再声张了，围过来越来越多的人。现在门口有人在吃饭，全完了，全完了，全完了。咱现在有1、2、3、4、5个人，这样我成为执金猫者，咱们平起平坐。我有的东西，所有东西。执金毛者在我心里也啥也不是。哥哥，这是我离金毛最近的一次。这个。啥事？更新哥，其实我挺不好意思的，是我这有点不是我的，我不能强行的得到。温暖。咱要不先拿下了？哦，是真的。现在还有一个最重要的事儿，这个金猫啊，得送回金猫的家。那我帮你，兄弟，盒走。放心。我来，我给你打个掩护。哦，声东击西。找着了，找着了！冠军出来了！更新哥，苟富贵，莫相忘。找到了，咱在这瞎折腾。恭喜等待成为新一届的执金猫者。来，大家不管是羡慕还是嫉妒，我们给予等待掌声。更新哥，苟富贵，莫相忘。请注意，微博活动保真开猫眼的猫眼 buff 挑战已开启，快来参与吧！主任，我可以挑战一个那个吗？猫眼 buff，我去挑第一个嘛。可以，开始。可以，过来吧，我直接给你个加速，比一声，大气。宣讲会现已开始，请要走了，我要去宣讲了。教学楼2楼。同学好，哎，您好，来听宣讲会吗？是，来。我们教室的主题呢叫做过来人的锦囊，我有非常多的经验可以告诉大家啊，就是这个公司招聘的时候呀，
好运气也是园中一个非常重要的考核的一个标准啊。你们看到你们面前有6款这个比拼运气的游戏，如果你们赢了我的话呢，我给大家一个过来人的锦囊。好，我们来第一位同学来，我们来挑战。好，来，水上阿哥，好，您输了，您先开始。我先来吧。好，来。行，这样玩也可以。那我按啦。哦，哎呦，这同学运气还真不错。来，您挑选一个这个锦囊吧。蓝色的吧。好，谢谢老师，客气。哎呀，是不是颜值高的运气都会好啊？行，来，恭喜您同学，来，谢谢。来，客气啊。斗鸟快递，这排队拿锦囊的是，我的好运气可不能输。同学，你的颜值非常的帅，过关了。来吧，压力给到你吧。他说颜值高，好像这个颜值高，这个运气是好一些。如果我输了，我会告你侮辱我。玻璃珠都掉了。刚刚掉的是我的脸。这是运气啊，这都是运气，好不好？我再去玩一下这个。没有，而且你不会吧？这个鱼这么难吗？职场上的一些运气啊。我跟你讲，我应该也会输。哦，我现在唯一能打破这个颜值低魔咒的就是佑廷哥。你要赢了，我会伤心的，哥哥。不会这么神吧？那个还刚刚那个松了，好看的。啊，同学，抱歉了，双把家还了两位同学。小芳，哦，哇！哇！那同学的运气呢，还需要加把劲啊！来，我就再玩一遍。我可以再玩一遍吗？我要玩这个。你玩这个好吧？来，好来了啊！哎，可以，好，不会这个吧？好了，我要玩这个，我要玩扎气球。3根。3根。那他输了。离远点。爆！这里面有一个什么气球？哦，他在哪里？这俩位置已经出来了。完了，他好像在这儿，肯定就是在这儿。不是哦，真的。还有什么可玩的？挺好玩的。还记得我跟你告白的时候你说的吗？你说跟你在一起能够加多少值？我给你送个礼物，你想要哪一个？我肯定想要最大的喽。那我努力喽。你加油，使劲。加3。哇，加1也可以，加在魅力吧。这是我能给你的最后一份礼物了，你就只在意你的这个数值。哎，咋碰瓷的？哎，是不是？不是。我们可以在一起吗？在一起我可以加那个智力值吗？是我的小皮筋。好的。戴上就是我的人了。好的，很累哦。走吧。黄小子，我想跟你说，跟你在一起很开心，我也很喜欢你，但是我发现我们两个，完全不同。我真的很爱学习，但是你太爱玩了。刚刚你只是陪我学了一会儿习，但是你好像看起来很痛苦。木池中绳，有以为轮，奇曲中归啊！我痛苦是因为那个有电，还在狡辩，不用狡辩了，没关系的。我已经拿到国外我最心仪大学的 offer 了，我要出国留学了，也希望你可以找到你自己的人生方向吧。
我去学习了。不是。希望你能够找到好的工作，好好赚钱。好，拜拜。拜拜。所以我智力值5呢。谈恋爱太难了。但是确实做任务很重要啊！竟然，哎呀，我就说我应该多，好吧，就这样吧。哥失恋了，突然被分手了。对，他说我，只在乎我的那个值。然后说我那个陪他学习的时候看起来很痛苦的样子，因为我在玩我在拿那个电的那个书走了，然后他就说分手了，失恋了啊，失恋了，该，你长得这个样子像失恋的人，谈不明白，太难了。你为啥分呢？他说我只爱玩，不陪他学习啊，他这么爱学习，适合跟我在一块儿，我办了个学习团。主任。我把上面的猫都转你，你让我抽一次呗。啊，少来对透，我是缺猫的人吗？来，这个刷炮，让我弟买那敲门砖。谢谢哥哥，钱花了，敲门砖拿走了，拿走了，拿走了。哎呦我太好了，哥哥你人太好了哥，是我们曾经开过的社团。快去招聘会啊！再不去来不及了啊！来不及了。走，走。哎，我跟你说，哥们儿被甩了。你是为啥的呀？他跟我说我们是2个世界的人，他一直在学习，而我在到处玩，我不陪他在那儿去学习。然后每次他一说学习，我说好，你去吧。然后他一说，然后我说我要去查我的那个值，就让他等。他说你去吧，然后我就去了。不是他让我去，我还不去，我干嘛？有道理，非常的有道理。结果他就说这2个是啊，他说他被国外的大学录取了。啥跟我说？被国外的是哦，招聘会在这里。路上处处有惊喜，杜小满更有性价比。本节目由实实在在、值得信赖的杜小满独家冠名播出。天不怕地不怕，由内到外都强大。本节目由双硬核强内护的皇家美素佳儿赞助播出。本节目由让你躺好床、睡好觉、接好运的喜临门床垫赞助播出。电视看优酷就用酷喵 TV， 本节目酷喵 TV 同步更新中。新酱菜不腌渍，本节目由健康酱菜就选盐中甜赞助播出。到了啊！对。去应聘了。先看看，到处看看，杜小满也能应聘吗？杜小满好啊。肉鸟快递，这体力好的去吧。酷酷传媒、猫猫软件、会计。猫猫软件，这个什么呀？我的后援会主任，我们来做简历了。做简历在那边做，你们要好好做简历啊！好的简历更容易被 HR 看到。我们有很多不同的简历，有普通的是免费的，敲门砖简历就有4份，含金量简历、易拉宝，还有我们后援团。不同的简历可以为你们提供不同的亲赖度，亲赖度高的人将优先与 HR 进行面试。多少钱？那我包那个。自我介绍。OK。只要公平就行。你们4位给我提供一个招聘的一个情绪价值，我觉得200币花的特别的值。我没有应援团，那你买啥了？简历？我打算走一个非常朴素的路线。好，因为他们看重的应该是实力。这个智力值真的是很高，很优秀，很优秀。那我们下一个环节做一个测验，在这6篇里挑1篇，英一汉。就第2个吧。好。One man said, "Tell me you are where I go find you." 哇，好标准。那就是说，有个男人说，告诉我你在哪儿，我去找你。A girl say, "I'm on Kilgatai." Kilgatai 是啥呀？是啥呀？杀神泰。想想是什么意思？
是神台，诛仙台。哦，这是为你定制的。我居然能够抽中这个啊！而且是我自己抽的。哦，了不起。是我在诛仙台上 ，Kill God Tai Go, I also let you go, we game over 。夜花，你让我走，我也让你走，我们就结束了，可以吗？完全正确。最后一个环节啊是谈薪，对于我们公司有什么期待啊？一个月大概是多少钱？领导可以大概给我一个范围吗？这样，1万，1万，1万，我觉得非常合理了。谢谢学长。那我们接下我们的 offer， 欢迎来到我们公司。哦，敲门砖，这位同学带了敲门砖是吗？我们是双简历持有者。哦，人才。来，哇，什么意思啊？我觉得这个简历好。我没了。不是，您需要在旁边稍作等待。打算走一个朴素的路线，因为他们看重的应该是实力，而不是这些花里胡哨的东西。猫猫软件现在没啥人了。Warning. Warning. 轩哥，我敲门砖一下啊。就把我敲走了是吗？不好意思，不好意思，对不起，我就很快，其实我跟他们聊的差不多了。是吗？聊差不多了。对，我们就差个 offer 了是吧？对，那可以签了。恭喜你，谢谢谢谢，恭喜你和我们成为同事。谢谢学长，谢谢学长。肉鸟快递吗？是的。哎呀，哦，先坐下，坐下来，先坐。呀，哎呀，有敲门砖呢。哦，懂的吧？懂。后面是我的自我介绍，上面呢是我的属性值。因为我体力值是最好的一个属性了，很突出。对，我觉得肉鸟快递是比较适合我的一家公司。主要我们肉鸟快递看的也是体力方面，很优秀嘛，很优秀。测试一下好不好？好吧。杯子2个，你需要把它安好无损的包装起来，然后我们就要测验一下。来吧，1分钟开始。半分钟了，30秒了，30秒了，抓紧啊，抓紧啊，抓紧，45秒了啊，感觉时间还来得及啊，来不及了，来不及了吗？够呛了，快点啊！他真的很不错呀，哎呀，马上，哎呀，快，先把它粘住，这时间到了。OK， 掐点，我来简单的测试一下，好不好？好。完了，我听到脆了，坏了吗？也行了，不用演了。再练练啊，再练练。是不是？行了，下一位了。你练好了到时候再来。这个就放这儿了，放这儿了，心灰意冷了。简单的问你2个，你先吧。小问题，因为你们都有这些特殊的简历，那怎么办呢？不是，我们这有2份。哎，来，您请坐。哦呦，我们这个简历含金量非常高。含金量。这是我们全校唯一一位双特殊简历持有者。核心竞争力是什么？核心竞争力是体力好。好，我觉得没问题。我也觉得非常的好啊。那站着是，我看看哦，看看。那你刚刚的流程你大概也看了？我看到了，也是我们相同的测试。但是嘛，你带这份简历来了，适当的会放一点点水啦。好的。好。
你别当人家面。哦，没有的事儿啊，很有问题，我觉得你们张宇很有问题，我要举报。没有，真的没有问题。他要是没试上，我就没事了。干嘛？你马上就可以。不要断人财路啊！来吧。好。沾一个杯子就够了吧？我觉得一个杯子就够了，一个杯子就够了。哎，还是2个吧，还是两个。你不要影响我招聘，去一边去。哎，标可得好着点啊！我要跟你们拼了。肉脚快递这你们就别跟女同学争了。如果有女同学愿意投入到快递事业当中，没有，我们只是在旁边看一下，观摩一下。我就爱肉鸟快递。我检验一下，我看看呢。这是啥呀？哎，我那个老板检查一下，完好无损。谢谢2位主管。完好无损。您请坐，我们开始谈你的谈薪资。肉鸟的同事们，都是未来的同事。今日留一物，他日好相见，劝你们快一点，因为我的心情马上就要变得不好。特别快。弟弟，要先搞一下。我现在力气很重，我在这儿。我们现在2块力气很重。我害怕。下一位，你来。我来也好，你知道为什么？因为快得很。你看啊，快不了。你看啊，你看，1、2、5。行，我走了。来，准备好了吗？开始了。快帮！哎呀，快！对，帮忙呀！哎呀，帮忙！这是你家亲戚吗？忙不过来了。亲戚啊！包装完好，来，请坐。我们开始谈薪资了啊！好。你这个不是说一切我们定吗？刚才是这样啊，原来确实是这样。一不小心呢，拿到了别的公司的 offer， 那边定的是6000，在哪儿？因为我看有个对比嘛。 6425啊！呀，这老板下回垃圾别往上面放。早有此意啊！精英必须得留在我们公司啊！这也是互相考验的一步。是。刚才你考了我，我也想考一下他们。我觉得凑一个好数字，8。有没有可能我们从那个6425再往下降一点？ 7，一人退一步，一人退一步，只能这样了。来吧，合作愉快，可以了吗？做大做强，拿好你的 offer。这是可以做的吗？当然了。你的魅力值是多少呢？可能未来是450以上。不好意思啊，我们杜小满需要魅力值高一点的同学来面试。哎，你要重新考虑一下，我们可能合作的不止一个节目。感谢这位同学，希望你早日在其他地方获得令人心动的 offer。 杜小满，非常好。在另一个节目里，你给我等着。你也可以试试猫猫软件。这家我也试一下。来，欢迎收听《你的月亮我的梦》，好男人就是我，我是曾小贤。哎，我如果读对了，录取我。这一句话。 那听一下这位同学的答案，来啊！这个数我读。好，欢迎收听《你的月亮我的心》，好男人就是我，我就是曾小贤。
原汁原味的确实还是不一样啊，确实不一样。确实不一样。来吧，那就不用说什么了。哎，这个公司啊，好好好，猫猫见。专业没实用。老师你好。作为直击猫者呢，你有一次免试的权利，你可以给自己写一封不带抬头的推荐信，写完之后呢，可以送到自己心仪的公司。直击猫者，您非常优秀。我就是因为想加入咱们公司，才让自己变得那么优秀，配得上咱们公司。您对于我们公司来说，您有什么特别突出的优点呢？最突出的一个优点，魅力值高，高达了2位数。2位数。对，我是一个富有魅力的人。非常符合我们公司的标准。同时呢，我的智力还特别低。哦。特别好控制。你只要稍微的 PUA 一下，我就全信了。我们直接进入谈薪环节。您的期望薪资是？我从来不给别人说我理想的薪资，我只是需要你开价，我同意或者不同意。Cool。您再想想。我深思熟虑过了。什么多少钱你要？他开价，我来说我同意或不同意。您还是您来谈。您开。您开。您开。您请。你可能会失去一个紫微星。紫微星，请开。你如果觉得你们酷酷传媒承受得起的话，10W。多少？1个月？我给你透露一点我不给他透露的事儿，将来会有一个传媒公司靠我养我。您再想想。11万。您再想想。13万。您可以离开了，紫微星同学。3万。你也可以离开了，紫微星同学。不是你，他太敢要了，他要10万月薪。你快点吧，还有人等着面试呢，你搁这儿。下一位。15000。下一位。1万，不可能再少了，1万。哎，你这不带礼物吗？哎呀，我们没看见。哦，公然行贿哈，直接。魅力值23的人剥的巧克力。哎呦我，魅力值23包的巧克力。你好，我请做个自我介绍吧。你好，魅力值23哦，哎。魅力值23。你问他呀？不合适吧？那样会不会不太好啊？哎呀！哎呦，摔倒了啊！哥哥太有魅力了，哥哥。那一瞬间，我其实说实话，我有点心动了，就看人家答不答应了。您没机会了。你给点。错过就是错过了。不是，因为我连简历都没做，我觉得你一定会收我。我们已经错过了。一会儿你找到工作了吗？没有呢。他在这儿排着呢。我排队呢。这位同学，您的面试内容就是把这位同学给请走，然后录制一段视频。好。那这一位紫微星同志，现在要不请你让个边儿，让我先来面试一下。行，你坐这儿吧。是吧？我今天我是不会走的。那 OK， 那你坐在这儿，但是我会接下来进行我这个面试，好吧？然后这是我浅的一段记录，也在这里记录一下我们等待同学，对吧？怎么称呼您？您今年贵庚？你一直在喊我等待同学，等待同学还怎么称呼我？这样的智力，我建议直接 pass。我们不看智力，我们看魅力。好哦，太棒了。行，那我想问一下，您的魅力值是多少？我的魅力值是11.5。哦，我是您的2倍。23。
来哦。但是你知道你的这2倍毫无竞争力吗？在我面前，我给你展示一下什么叫毫无竞争力，好不好？好，看好了啊！好。吃亏是福。黄小子触发教训加成，可获得当前最优待遇。哦，我要让这一位等待同学知道什么叫做竞争力。您叫？我亲爱的爸爸。糟糕的名字，糟糕的名字，这个破名字，这个破名字会影响你的星途的。恭喜，谢谢，我会继续努力的。你要了多少？8000。8K。市场价格就是被你们这样打下来的。那咱就这样吧，8500好不好？因为我的魅力值确实很高。您如果执意要加入的话，您只能接受我们公司的最低薪资，否则我不给您 offer。哈？什么玩意儿？哥，我接受不了，你高我那么多魅力值，最低薪资不可能，我接受不了。你别动，你看着我。紫微星哎，紫微星也要从底层做起。最低薪资多少钱呀？非常欣赏您这样的态度。6000。招聘会还有最后10分钟，最后1分钟，签，快！哎呀，直接给您来个整，7000不加薪了。加了，还是加了的。这我魅力值加的。哥哥，怎么一会儿不见从10万变成7000？哥哥，你的魅力值是多少？哥哥，你们能让我静静吗？哥哥，你的魅力值是多少啊？23。11.5，8920，哥哥。哥哥，你不是很狂吗？哥哥。不是哥哥，我获得了软件 offer 啊，你10500。啊，你不演员吗？我这是1个 W， 你这208 W。哎呀，这是能说了吗？我不知道。我就爱肉鸟快递。OK，好，藏好了，来好了，欢迎啊，过一关。哎，走。哎呦，久等了。首先啊，个人的诚意呢，想必刚刚在这儿久等啊，其实是已经看到了。你想想，我们为什么如此的考验你？为什么所有人都那么轻松？为什么把你留到了最后？因为你将会作为我们公司的门面担当。好，我就这样。测验还是要测验，对，就再测验，再给你一次机会，因为你已经有好吧？只要不碎，你随便测，来吧，交代我帮你啊，行吧？来吧。刚刚确实有问题。哦，没碎，没错，没事，来，请坐。我给你这个数，就这个了。好，就这个定了。好。谢谢，成功入职，公司见。拍毕业照了，恭喜我们所有的优秀毕业生！哇，我的朱砂痣来了！我的朱砂痣，还生气呢，不理人了，完了。来，我们拍个照呗。来，3、2、1。3、2、1，摆个动作。我拍你，耶！来，3、2、1，3、2、1。哎，你这个拍的挺好。好看，就这样。哎，快点！干啥呀？来，毕业了！
撞我的。开心一点，我亲爱的朋友们，3、2、1，毕业！毕业！你毕业了，高兴吗？高兴啊！高兴啊！而且还找到了没那么心仪的工作，更高兴。哦，没那么心仪啊？不是你不想在传媒公司吗？我是想在传媒公司啊，但是工资太低了。那可以了，你刚毕业就不错了。我理想薪资10万，10万年薪是吧？2年薪。哎，你现在是这样啊？哎呀，又来了。对，建议不用说了，建议还是这个啊。我一猜还是这个，还是这个，那也有别的，一笔钱、教训、嘱咐，你都没兴趣？没，我觉得人生还是需要一个导师。行，这保持初心，原来选啥都还选啥啊，教训的一生，继续教训，还是教训。对，行，我继续，那就别的就不能选了。我还是小芳，还是小，这好，那行，小芳，就小芳没选我呢，那我就不知道了。你放弃，你可以选个别的。我没放弃，没放弃你就不放弃是吧？还跟小新，你俩还是？对，只是我们各自应聘了不同的公司，就同时也在朝着自己的梦想在发展啊。那他这种不放弃，我认为他也应该得到一个东西，因为他上次没选。那这样啊，我这还有4样选择，我可以选一个建议。你选建议啊？这建议今天就是这个。太好了！但你只能今天智胜就是这样找到金猫的。对。但只能11回啊。好。选建议。选建议。对，我觉得人生其实最重要的是听别人的建议，是吧？啊，让我妈歇会儿也行，是不是？对，让我妈歇会儿。建议就是这。哇！就这个。我不换，我还是兄弟，还是兄弟。兄弟选的就是一辈子。一笔钱啊。肯定是不好，那不一定，是吧？这个不是一笔小钱，我给你写上一笔大钱。来，提前就远了，没意思。但是这些东西确实也都挺好的，这你看，像这都是好东西，你看。都是好东西。我觉得还是不换，还是兄弟换。我觉得还是不换。从小的时候到长大，再步入职场，能在一起的兄弟其实很难。特别好，你俩想的一样，挺好。行，那就把你们这个保证书我给你们带到下一段去了。行，好了，快，好，今天就完事儿了啊！看戏，好。同学们都看镜头啊，自己挪一下位置，别挡脸。那谁，那大个，你，就你，你蹲点，再蹲点。哎，沫儿，你等着我了。哎呀，那换。哎，来，让我过去啊！有没来的同学吗？有，一个男生。好，来，男生们集体往左一步。左。对。那儿空出来，回头我给他 P 上。大家都看镜头啊，准备，3、2、1。他叫小雨，至少今天，我想离他近一点。我是小雨，下个月我就出国了，我申请到了理想的专业。即将踏上一段新的旅程，我的未来一定会是五光十色的。那边正在打闹的那俩，是我的好朋友阿轩和沫儿。这儿，我是阿轩，我可是全年级人缘第1号，这系里100多号人就没有我叫不出来名字的。你过去点。我是沫儿。我发小，
我们小学、初中、高中、大学都在一块儿。你说巧不巧？我们莫儿啊，人看着傻傻的，但靠谱的不得了。大学这4年，要不是我，你早挂科了。没听说过。这是陈阳，他，小雨。没有，你别瞎说。不承认。不是我就是想离他近一点。哎，嗨。怎么了？上大学之前，我就没来过大城市。我家就住在洱海的边上。我平常最喜欢干的事情，就是跟那些鸡呀、鸭、牛啊、羊啊一起说说话。我不太会跟人讲话。不过这4年，阿轩、莫，他们让我说了好多话。我们一起去图书馆，一起翘早课，一起刷夜，一起去网吧开黑。小雨也跟我们一起，但是这4年，我没怎么跟他说上过话。他是闪闪发光的，他笑起来的时候，周围的空气都是甜的。不过我知道，我跟他不是一个世界的人。他要去远方，而我要回家乡。不过今天，我要是再说不出那句话，我觉得我以后再也就没有机会了。哎，起开，起开！陈阳，到，有话跟你说。好。我喜欢你。啊？不是你喜欢他吗？这话你能说吗？得他。谢谢你啊！因为我……那小雨，你为什么要走啊？出国了不就见不上了吗？出国深造是我的梦想，陈阳是我喜欢的人，2件事不冲突。虽然我真的很喜欢你，但是我也有我自己的路要走啊。小雨，我……你不用回答。我喜欢你，跟你没什么关系。不，有关系。我也喜欢你。我也谢谢你。那，你还回来吗？我等你，我在这儿一直等你。别等，我想要去很多很多的地方，我想要做很多很多的事情。你不许等。大女主，傻男人，你们俩还真是我的意难平。哎，对对对。晚上聚餐啊！老地方喝2杯。我就不去了。今天晚上的机票回老家，还有1个月就走了嘛。我想回去多陪一下我爸妈。啊？你怎么不早说啊？我们都还没和你好好告个别呢。我待会儿去送你。去机场。麻烦你了。不。朋友们，我难过了。
感觉心里空了一块儿。缺了点啥？匆匆忙忙的。感觉少了点什么。少了点什么呢？我知道了，少了个约定。咱们得约好了，10年之后再回来，还是在这儿，我们再拍一次毕业照，这就是我们的10年之约。哦，10年之约啊！10年之约， 10年啊！就这么说定了，快来！3、2、1。当时我就在想，10年之约太久了，我们真的还能再相聚吗？那年，我们带着对未来的憧憬和担忧各自出发，我们彼此笃定，心里却也藏着无法赴约的心虚。小雨真的没再回国。他一直致力于中外文化的交流。阿轩成了个小演员，看着嬉皮笑脸、风光无限的，背后的辛苦我也能猜到一二。陈阳回了老家，守着他的苍山洱海，守着他家里的老屋，他开了间民宿。门前种了一片花海。至于我过着普通的生活，做着普通的工作，成为了一个普通的人。10年一眨眼竟然就过去了。到底我还是那个最靠谱的，他们3个都没再回来。走了。阿轩，沫儿，我去送送小雨，你们一定等我啊！赶紧的吧你。就这么告别了？就这么告别吧。就这么告别吧。再见。今天和你们在一块儿，一起体验了大学，回到了大学的这种感觉，我们也觉得很有意思。你们是刚毕业？我还没有。你还没毕业？你也还没毕业？他们俩都还没毕业。他们还没毕业，天哪！好好珍惜在校的时光，真的。对，真的。像我们毕业10几年的人，其实感受不到这个东西了。我还是感受到，刚才我差一点哭了，其实。你能感受到？我还是对。你毕业已经30多年了。今天也是比较有幸啊，又再一次体验了校园时光。很可惜你们明天要走啊，真的。对啊，都拿到 offer 了。对呀，而且他们把最美好的东西都体验了，职场就留给我们了。所以明天你们是有人来代替你们的？不知道啊，应该他们长大的样子吧？对，中年版的他们。哎，有道理。
哦，欢迎业主回家，欢迎新邻居，欢迎我吧，欢迎我。被开了！你不要当会计，我又变会计了。哇，下雹子了！来呀！我们要去买屋顶。我是有病还是你有病？很过分，我觉得挂了。我现在有种不祥的预感了。我好像也是一根韭菜。你上班呢？你还脱呢？还搁这儿？刚刚他说的，他要跟你结婚。不是，你等一下，给你减1000万。玩超期就能收购呀！现在盛总狂没边了。你给我800万，就给你之后我们就倒闭了。吃亏是福，你自己弄。这是奖品，是时光在给你调妹子。团结就是力量，创！创业又出现重大问题了。把这个店关了吧，受不了了。升之前，先把我弄回来吧。为了公司利益，我那会儿确实眼睛里边已经没你了。这么大招，积一脚少一脚。我这痛啊！没事吧？每周五、周六中午12点 ，VIP 连更正片上下集 ，SVIP 周五抢先看下集 ，SVIP 加享超多衍生。周五荷猫跑图时刻，解锁隐藏关卡，荷猫精编速看版，爽看高光剪辑。周六猫咖营业中2高能专访大爆料。周日荷猫有猫腻，看男团玩游戏斗心眼，更有超多精品花絮每日放送。锁定优酷盒子里的猫第2季，每日开盒有喜。娱乐微博综艺、新浪综艺，关注新浪娱乐，更多精彩资讯早知道。感谢独家社交媒体平台微博首席合作媒体新浪娱乐微博综艺、新浪综艺对本节目的大力支持。